辆日系车侧面撞击水泥柱，底盘都快脱落了，车身差点被拦腰截断。难怪侧面碰撞号称车企的噩梦。不过有实力的车企自然不虚，来看看各车企的表现如何吧。首先是日产凌风，时速75公里，侧面撞击铁柱，碰撞瞬间底盘凹陷，车身散架，B柱毫无作用。然后就是现在锐达，时速65，侧面撞击水泥柱，碰撞过后车门严重凹陷。最后再来看吉利帝豪，时速80，侧面撞击水泥柱，碰撞瞬间 B 柱和底盘凹陷，但水泥柱竟然直接被撞断了，并且碰撞过后车子还能正常点火启动开起来，可以说是非常牛了。